这天，唐三正带着他的兄弟们在街上耍帅呢，殊不知街头的另一边，小五也带着他的姐妹们出来了。如果等下他们碰面，不知道会擦出怎样的火花。我们接着往下看。小五，你们这是要去哪里啊？我要带着我的姐妹们去参加跳舞比赛呢。三哥你呢？你们这是要去哪里呢？我要带着我的兄弟们去相亲呢。小五，你别去参加比赛了，我们和你们比一场吧。等下你把你的姐妹介绍给我的兄弟们，这样大家以后就是一家人了。没问题，那我们开始吧。三哥，你们跳得太好了，我决定把我的姐妹们都介绍给你兄弟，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。谢谢你小五，我们以后就合成一个团吧，就叫七仙女和七牛郎。看我逍遥去走一走，山外还有山比山高，半山腰一生经历有黄树梢，人外还有人